己起来就够了。没有这样。啊，没有这样。上错船啊，我们游过去啊。啊，比较快，游过去比较快。走错船。来游船河，包了一只船。在整理视频的当，才发现 Danube River 是多瑙河，儿时就知道的蓝色多瑙河，如今既熟悉又陌生。现在让我们从视频里来去欣赏这条多瑙河。不要。
拿做不了，全部都中。对了，你答对了，你一开始用你就以后就不要用相机了。他又在那鬼。我们队从前有个笑话的嘛，伊朗的不是浪花的好了，伊朗的这航标里面，这航标是先对satu那个维特跑在后面belakang lalu先对satu然后打进来，快车前的20块。是不是傻傻？我話嗰條航標之後，航標嘅字咩冇嘅喎，一belakang lolong嘅字啊，belakang lolong kau apa？我啦，咔嚓係先，話幫人立幫你啊。比南邊的年代，我看可能3毛錢不到，然後在航標裡面賣3塊錢。嗱，我都係你冇辦法打上嚟，中文盲人都整嘢都怪貴，呢啲 VIP。一抽绕多少绕哦，一个会拍相片的人就是空给抽的，是不是？你飞机跟飞来飞去哦，好像一幅图画了，画一条线。啊，对啊。哎，这有飞机进来，你看那边有几架了，你看，那边2架。可能在巡逻，拿就拍嘛地方有，可能天气冷嘛，冷也出来个了是。家。
我